本期视频就由我来给大家带来一期这个极乐净土的分解教学，好吧？那么直接开始。首先第一个动作啊，我们要以左脚作为支撑点，然后呢右脚点地侧身面向镜头，然后呢将我们两个手这样子对在一起，然后就要开始音乐了开始音乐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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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这个时候我们这个手就要缓慢在空中画出一道圆弧然后呢到中间一半的时候我们这个手腕要开始转一下然后一共要转几次呢？转4次从这个第5个拍子开始转就这样，1 2 3 4 5 6 7 8 2 2 3 4一共转4下。跟着音乐呢再过一遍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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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然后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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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时候，我们这个时候重心要变成右腿然后左腿往前跨半步的同时这个右手来一个海底捞月，然后呢放在这个位置，然后之后就是3个这个白鹤亮翅第一个这个白鹤亮翅的时候就是重心在左脚然后左手高右手低。第二个呢就是一个对称的一个动作。第3个呢就要把我们的身体背过去，然后呢然后2个手差不多高低这个没有太大的关系怎么舒服怎么来。然后到这3个白鹤亮翅结束之后呢，我们要把右手放在肚子上，放在肚子上的同时呢把重心转化到右脚上，同时我们的左手呢也这样翻转一下就是连贯起来是这样子噔噔噔踏噔噔踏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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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这个时候我们要缓慢的从右边再转回来然后转回来的时候呢，我们身体重心稍微略微下沉一些转的时候下沉，然后起来的时候再提升然后我们站起来之后呢就要用右脚往前踏一步，然后左脚再跟过来，然后与此同时呢，我们2个手在胸前，这样我从内绕一圈，然后再在这个头前方撞击一下连贯起来是这样子，噔噔噔踏噔噔踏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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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踏 OK。 然后呢然后马上就要进入到这个大家最熟悉的这个蝴蝶步的这个动作首先把双脚岔开，同时2个手像这个做这个乌鸦坐飞机的这个动作是一样的往前交叉往前交叉，然后再放到身体的2侧就是环绕这么一下子，有点像跳花绳的那个动作踏踏。然后的话呢，我们再以左脚为支点右脚往前踩这样子甩出去，甩出去的同时呢左手往后背，然后右手也要往左侧甩有点像那个画一个横过来的8字甩回来踏踏踏踏，然后这里就要衔接蝴蝶步了衔接蝴蝶步。那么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要以左脚为支点然后呢颠起来，颠起来的同时左脚的脚后跟是腾空的，以左脚的前脚掌为支点颠起来，然后呢2个脚呈现一个内八的这么一个状态内八，然后再把右脚踏在左脚的左侧那踏下来的一瞬间呢，2个脚的方向变成外八，就是从一个分开内八到一个交叉外八的一个过程起来放下，然后再同样的以右脚为支点再颠起来内八放下外八然后的话呢，这里是一共是四步往前走2步然后再回退2步，再右脚先走，左脚再走，再左脚回收，右脚回收是这么一个动作。那么回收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回收的时候也是
以右脚前脚掌为支点，然后左脚抬起来，两个脚内八，然后再把左脚放在右脚的后面啊，这个时候也是外八，再抬起来啊。那么最后这一下呢，你可以最后这一下直接踩在左脚的旁边，因为之后我们要衔接下一个动作啊。然后的话呢，这个蝴蝶步啊，很多人可能会感觉做的时候两个脚像在打架一样。那么我们在做这个蝴蝶步的时候啊，我们一定要把这个动作转化成我们的肌肉记忆，平时一定要多加练习啊。你甚至可以在任何时间、任何地点，没事都可以啊来这么2步，对吧？这个时候你的这个上半身非常自由，这个手啊随便你怎么摆，就跳出这种感觉啊。你这走路的时候都可以这样走啊。逐渐你把这个动作形成肌肉记忆之后啊，你再跳这个蝴蝶步的时候就非常的得心应手，不会再出现两个腿互相打架的情况啊。好，然后我们在掌握脚步之后，我们就可以加上手上的动作。那么手上动作是什么呢？啊，就是从一个这个像是一个在走钢丝的一个人一样啊，从这个右手高左手低变成了左手高右手低，这么一个感觉啊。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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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啊，看到没有？第一下左手是叉腰的啊，第二步的时候左手从腰这边拔出，然后呢啊，在后退的时候我们要转化重心了啊，它是一个比较均匀匀速的一个过程啊，噔噔噔噔噔噔，然后再重复一遍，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啊，然后接下来就要衔接的一个非常特殊的舞步啊。这个舞步呢，我称之为啊赵四舞步，就是有点像这个踢毽子的感觉啊。然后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很多人容易做错啊，容易做成什么呢？就是他右腿是绷直的，然后左脚这样动，就感觉很僵硬。啊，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去做？我们在这个抬左脚的时候啊，右边的膝盖也要微微的弯曲啊，要有这种感觉。2、3、4，你不能光抬左脚啊，那这样就是经典的错误，标准的0分啊。一定要加上整个人身体的上下移动啊。然后与此同时呢，我们的身体啊，也是慢慢的转向后侧。当当当当当当，然后转的时候，我们的手也是一样，从一个左高右低啊，变成一个右高左低的状态。这个动作做4下，3、4，然后之后我们就要换成抬右脚了，用右手去找右脚的脚后跟啊。这时候我们右脚是做一个什么样的动作呢？是这样1下、2下、3下、4下。非常像踢毽子的一个动作啊，然后我们右脚抬到右边的时候呢，我们用右手去够脚后跟啊；抬到左边的时候呢，我们用左手去够脚后跟，这样动作就会非常的自然啊，不用去多思考。1、2、3、4啊，我们做这4个拍子的时候呢，我们身体要慢慢转过来啊，到4的时候我们就转到正面了，然后我们再把重心啊往左边倒。再用左脚去支撑我们的身体，啊，有点像躲子弹啊！你就想有个子弹从前方射过来，然后你第一下往左边躲啊，然后再第2下往右边躲啊，1、2、3的4啊，就这么个感觉就对了。然后我们在躲子弹的时候呢，我们的手就自然的跟随你身体的平衡啊，这样摆动就可以。然后我再哼着音乐啊，我们连贯的把这个动作过一遍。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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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然后这后面的动作怎么做呢？左手跟右脚同时往前去蹬啊，然后右脚落地之后，左脚再往前踏一步啊，这么一个节奏，踏踏踏啊，3下，踏踏踏，然后我们身体慢慢往下沉，然后
啊，让我们的手从上慢慢的过渡到我们的腰间，然后这个前侧部分的动作我们就完成了。我们再完整的把它过一遍。